前两天把过年得到的压岁钱都花的差不多了呀，今天只能用10块钱来买奥特曼烤包了。老板，我要买奥特曼烤包，来给你10块钱。那今天呢，我用10块钱来买些什么奥特曼烤包呢？今天钱有点少呀，本来呢我是在路上想着说来买10包1元包的，但是我想了一下，凭我这最近的运气，估计10包中不了1张满星卡呀。那我决定的话，买5包2元包吧，2元包中满星卡的几率要高一些。拿个5包。那老板，前面几次我来买奥特曼烤包，你都是给我优惠了的，还送了我些烤包，这次能不能也送点烤包呀？不能。哎，声音咋不对？换老板了呀？虽然换老板了，但是我在这里买过那么多次奥特曼烤包了，老板优惠点嘛。如果你开出2张满星卡，我就送你1包海绵宝宝的，还有一个蜡笔小新的烤包。刚刚老板说，只要我手上这些烤包拆出2个满星卡，就送我1包海绵宝宝和1包蜡笔小新的烤包。那咱们现在把这烤包全部给拆掉吧，希望中2个满星。不对，我要中5张满星。小伙伴们赶紧把右边的赞给我点上，帮我集集欧气呀、啊！现在第一包 S2， 看一下这一包，一张育儿拼图泽克奥特曼强劲型，1张满星了，1张 SSR 邪恶特定价，2张满星了，看一下还能不能中 S2， 最后一包 S2。不多不少，刚好中了2张满星啊！那老板，刚刚你说的，我中了2个满星，送我一些烤包，嘿嘿，拿来吧，拿来吧。你自己挑吧。那我自己挑了，这边是海绵宝宝的，我就随便挑一包了。这里是蜡笔小新的，挑一包后面的，把这2包烤包也拆掉吧。现在海绵宝宝的，1张 STR 海绵宝宝透明卡，1张 SSR 蟹老板，1个派大星的表情啊，这个应该是惊吓、痛苦。后面是废卡了。然后是蜡笔小新星将点藏卡显眼包，看下能中什么废卡，废卡1张 AR 卡，哎，然后是1张 Sunny 卡。这家卖奥特曼烤包店的老板呢是真的不错，哎呀，但是我的压岁钱也是越来越少了呀，我感觉我下次要用5块钱来卖奥特曼烤包了。